香辣小河虾下锅。老板，这多少钱一份啊？5块。怎么这么便宜啊？我这用的是死虾，小伙子。那我不要了。这不，我不是下锅了，小伙子，这都出锅了，你看。这能熟吗？不熟，不多收你1分钱。来，加上一点盐巴，来上一点味精，就这么搅一搅，拌一拌，这就 OK 了。老板，要不你尝俩试试？哎呀，小伙子，这虾我告诉你老好吃了，不用说吃俩，我就吃3个，我也不给你打折，记得用嘴吃就行。好嘞，谢谢老板。